你们还记得我之前放在这个盒子里的福寿螺吗？它现在已经完全冰冻了，让我们把它弄到盆里解冻，看看它还能不能复活。我们先用冷水给它冲一下，这样才能更快解冻。用冷水冲过后，差不多就可以把它整块的倒出来了。你看，冰里还有从它身体里流出来的红墨水，可能是冰块有点厚的原因，感觉还不怎么好化。中途我还把盆里的水换了好几次，才把它化成现在这个样子。现在已经没有多少冰块连着了，可能再化个一分钟左右就可以完全化开。化开后，我们给它放在盆里，静静地等待着就可以了。过半个小时后，我再来看时发现，它竟然把触角都伸出来了。看来这东西的生命力是真的顽强啊。既然如此，就只能用板砖伺候了。听着声音还解压吧。持续更新中。